大家好，我是大伟。说起小腿啊，咱们很多朋友都知道，它有一个美誉，被称之为第二心脏。但是呢，有很多人不知道的是，我们的小臂上面其实也藏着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，它和我们的小腿是齐名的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地方它藏着一个泵，和我们左边这里的扑咚扑咚的这个地方是一样的。而且我今天呢，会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牛的动作，非常适合咱们中老年朋友们每天进行一个锻炼。这个动作是为数不多的，你做完以后不仅会有感觉，还能看得到变化的一个动作。是什么动作呢？就是一个我们手上面活动的一个操，而这个操呢，可以把我们手臂里面藏着的这一个泵给它启动起来。那么这个地方呢，它只要一启动，就会有源源不断的红色的水流啊往上去涌。所以做完以后，你就会感觉到手上发热，看起来颜色也会有变化。那么咱们话也不多说，直接把这个动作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如果感觉这个动作好的，一定要记得在我们下面的评论区打上"有用"2个字，帮助更多的人。咱们现在来一起来做动作啊！所有的朋友们记住，咱们这个动作做起来非常简单，只需要把我们的小拇指，比如说它往后，其他的手指也往后，小拇指往前，像握拳，其他手指也跟着往前啊，这么2只手一起去做。所有的朋友们啊，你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这个地方呢，在做的时候是不是开始上下的进行一个动起来了？这就是它工作的状态，这就是我们讲的一个泵，和小腿齐名，也是在这个地方，它的工作效率就和我们左边的这里扑咚扑咚的一样，你看是不是上下在动？那么这个位置也是一样，看得会比较清楚啊，上下在动。所有的朋友们，你以为这样就完事了吗？其实我们的整个小臂也会因为我们的手指在运动，而这些肌肉也没锻炼得到。所有的朋友们，这个动作是一个非常棒的动作，我们就这样去做1分钟，大家跟着我把手举起来一起去做。做完以后，看完这个视频以后，你就能感觉到手上发热，然后同时颜色上面也会发生变化。咱们这个动作一定要记得，如果你累了，千万别把手突然这么放下来啊！累了以后，很多人做个10秒、15秒钟就会感觉到酸了，怎么办？把手捏住、折住，手肘折住以后往上抬3下，1下、2下、3下，抬的时候就当休息，休息完以后咱们继续去做。如果再酸了，再抬3下。动作做的时候，大拇指是不动的，只动4个手指啊。咱们大拇指不用跟着去转，大拇指保持一个随便它怎么去扭动，跟着4个手指去扭动，不用管它，你只要控制你的4个手指来回做就行。平常咱们这么做可不可以？当然也可以，这么做也可以啊，不同的姿势都行。所以说这个动作非常方便，咱们平常没事的时候就可以把这个动作做起来啊。你要记住啊，手上面是有6条线络穿过去的，12条线手上面独占1半了。所以这个动作做完以后，你会发现不一样。来，所有的朋友们，我们马上倒计时啊，还有10秒钟，10、9、8、7，看这个位置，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。做完了这个动作以后，你看神奇的感觉就来了。我们把手只要放空，你就会发现一股一股的这个暖流往上面去涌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有了这种热热的感觉以后，你别着急啊，咱们把手翻开来看一下，看看你的指腹，看看你的手掌面是不是颜色也发生变化了，是不是变成红色了啊？你们看一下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因为我们说了，它就是什么？和我们小腿齐名的第二心脏。这个位置只要能让它长时间的去锻炼，让它工作起来，源源不断的水流就会往上去涌。咱们有很多朋友冬天啊，这个手都不敢下水，一年四季这个手上没有温度，一定要让我们的这个泵啊工作起来。不能让它闲着，每天没事做个1分钟、2分钟，闲下来的时候没事都可以做这个动作。好了，今天的这个内容啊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是大伟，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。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我一波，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，在我这里都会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。感谢大家观看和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伟。我们这里啊住着一位非常厉害的老爷子，今年82岁。就是82岁的年龄啊，你如果不认识他，一打眼望过去啊，恐怕就以为他70多岁。身材挺拔又笔直，而且讲话他的这个谈吐，这个声音的洪亮程度，你就感觉这个人啊非常的年轻，思维也非常的敏捷。所以呢，你如果不认识他，你是万万也想不到他在10年前的时候，用他的话来说啊，整个人啊就像瘫了一样，病殃殃的。今天不是这个麻烦来找他，后天就是那个麻烦来找他。我们为什么了解这么清楚呢？因为我们生活在一个小区当中，经常看到他，也经常和他在一起聊天。10年前的时候啊，他还是经常拎着一些东西啊往大房子
子里面跑，后面慢慢的开始了注重了锻炼了，整个人的状态就越来越好。有一个锻炼的动作，他一直在做，一做就坚持了10年，是什么动作？叫做上下拍手。就是这个动作，用他的话来说，用这个动作让他重获了新生，让他感觉自己的原来的这高那高，慢慢的就全都没有了。所以呢，这个动作我分享给大家，大家如果说你想做的话，可以跟着一起去练，每天只要坚持，你会发现运动量看似不大，但是慢慢的他整个状态都会往上去拔。好了，我们话也不多说，直接来讲动作。如果感觉有用的，记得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。我们现在来看动作。那么这个上下拍手怎么去做呢？非常简单，我们首先记住手上的动作，上拍手和下后拍手啊，往下往后。在这个拍手的时候，是很多人是拍不了的。咱们很多的中老年人手是背不过来的，所以你在拍的时候，记住了啊，把胸挺起来，尽量去把它拍响，去试一试。如果能拍响的话，证明你的整个肩膀的活动度还是不错的。然后我们反复的先练习上拍后拍，就这样去拍啊，慢慢的去拍。当你拍着拍着，慢慢的你会发现你的后下拍手就这个地方拍起来变得更加容易了。头往上看啊，在活动的时候，你能感觉逐渐的打开了你的肩膀，打开了你的颈部。然后当你感觉这个手拍起来没问题了，我们开始配合脚底的动作。往上拍手的时候是踮脚，踮脚往上，下的时候利用这个惯性往下方去拍。来，侧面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。做的时候切记有一个错误啊，很多人常犯，就是什么头会低着头这么做。坑着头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感觉他这头往下低着，他后面的手好拍。所以我们做的时候，你注意你的眼睛，眼睛就往斜上方看。往斜上方看的时候，你就不用担心你头会低了，因为你的头会跟着你的眼睛走。啊，我们就这样不断的去拍，每天多少下？200下开始，先开始去争取做到200下，就是数到200下就行了。慢慢的你会发现，随着你做着做着，你的肩膀会发酸。然后逐渐的啊，100下、150下开始感觉酸的越来越厉害了，没有关系，咬着牙坚持去做。如果说你实在是坚持不住，那么你今天的目标，比如说定个100、150，然后慢慢的往后积累，每天坚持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做上200下，200下是一个入门。做完200下以后，你慢慢的就会感觉你的胸怎么样？首先会打开，做完了以后胸会打开，而且活动一下肩膀，肩膀会打开。在上下做的时候，你会发现我们的小腿有很多人很沉，每天就这么踮脚。200下拍手的话，其实这个脚也踮了100多下了，就这么去拍。拍完以后，你会发现啊，这个腿和脚啊，这个循环啊状态都会变得很好，腿脚也会有力。所以这个动作咱们分享给各位中老年家人朋友们啊，每天去做，每天拍手200下，就这样，你只要坚持7天到14天，只要能够坚持下来，你会发现你整个状态开始逐渐的往上走。好了，今天的这个视频啊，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是一个非常棒的锻炼动作。我是大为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。没有点关注的，记得关注我一波。在别人那里或许是不传之秘，在我这里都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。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伟。锻炼全身不一定非要动起来，其实晃起来也是可以的。那么以前啊，有句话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，叫做“百练不如一抖，百抖不如一晃”，讲的就是道家的晃功。这个晃功呢，其实非常有意思啊，就是人啊微微的晃动，看似好像没有怎么动，但是其实全身的肌肉都参与进来了，而且这个晃功是非常适合咱们中老年朋友们锻炼的。你知道咱们中老年朋友们啊，最怕的是什么？就是下盘不稳定，走路啊容易跌倒。而且很多朋友啊，身上的肌肉，特别是一些核心的一些小精细的肌群，它往往啊是锻炼不到的。而通过这个晃功的练习，就能够很好的锻炼全身，把我们身体当中的一些能力啊给它激发出来。咱们话也不多说，直接把这个动作分享给大家。大家如果感觉好的，评论区下方打上有用2个字，同时记得把视频收藏起来，因为里面有很多的细节，然后我们一起来观看内容。那么首先呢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晃功啊，我侧着给大家看一下，双腿分开，稍微大一些，比我们的肩膀啊一定要宽。然后呢，把我们的腹部啊向内收紧。刚开始做的时候，双手抱腹，整个身体啊就开始怎么样？微微的，先是一个小小的晃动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晃动的幅度啊并不是很大，因为我的脚啊目前还没有到极限。
你会发现，当你晃到极限的时候，首先最明显的就是你的脚开始感觉勾不住地了啊，比如像这样勾不住了，那就是快到你的极限了。我们新手刚开始练习这个晃功的时候，一定要背靠着墙，就是我这个背后啊要有一堵墙，把安全放在首位。如果说你没晃好，哎，后面一靠有一堵墙，不容易跌倒啊，这个是重要的事项，我们放在前面去说。所以呢，我们在晃的时候，慢慢的你会发现幅度从刚开始的小变成怎么样，越来越大啊，越来越大。然后我们慢慢的腹部收紧呢，手可以抱成一个圆。慢慢的晃，啊，感受这个身体当中的发力。顺时针晃完以后啊，咱们侧着看，逆时针再晃，啊，它有顺时针和逆时针的。你顺时针晃10下，逆时针也要去晃10下，就这么慢慢的晃。在晃的时候，很多朋友说，啊，就这么一个动作就能锻炼全身吗？没有错，你把手放在我们的腿部，感受一下。你会发现，随着你的身体向不同部位的一个晃动，腿上的肌肉会在不同地方发力啊。你的手指这么放，你就能感受到你的肌肉其实一直是在紧绷的。然后呢，手放在我们的腹部也可以，你会发现，当我们的身体越往前或者越往后，它的腹部啊是不断的就有一个像起伏一样的感觉啊，不断的发力。这是什么？调动了你的核心的肌肉群体。然后呢，再放在我们的背部，放在我们的这个手部都能有感觉啊。其实为什么？其实我们在每次晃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啊都是处于一个不平衡的状态，在这个不平衡的状态当中，就会本能性的调动一些大量的肌肉群啊。就比如说打个最简单的比方，我们走路走得好好的，被绊了一下，你会发现接下来的就是你的身体的协调动作，就不是经过这里思考了，是你的身体自动去协调。那晃功也是，每一下都接近于你的极限，我们就这样不断的晃，不断的感受啊，慢慢的你会发现你的肌肉调动能力强了，晃动的幅度就会越来越大。做的时候一定要记住这个肚子啊要把它收紧，你千万别挺着这个肚子这么晃，这就是扭腰了啊。所以我们把这个动作做好了以后，手抱圆，慢慢的进行一个晃动，人往后靠啊，感受到这个感觉。慢慢的来，这个就是晃功，道家的晃功。有的朋友说腿要不要把它弯曲啊？不用弯，微微的弯曲就可以了，稍微微微的弯曲一些就可以了啊。这个晃功把它学会了以后，咱们每天去练。你可以在饭后30分钟的时候去晃一晃，你会发现比去走路散步还要棒。也可以日常当中早上没事的时候晃一晃，这么一晃下来，你会发现身上开始发热、出汗。都是非常好的。你记住啊，在大伟这里只给大家分享干货，好的动作。没有关注的朋友记得关注宇波。关注完以后有更多的宝藏内容等着你发现。我是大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大伟。你的肚子是不是又大了？自己用手摸一摸肚子，发现自己的肚子比往年好像又大了一圈。算一算时间，现在已经夏天了。慢慢的，很多人已经开始秀身材了。自己看看自己的肚子，好多衣服穿起来又不合适，特别是爱美的人士，天天对肚子特别的焦虑，因为穿起衣服来，小腹这里突出一个小山包就是显得不好看。而且肚子大的人会让人感觉非常的油腻。咱们很多的人是特别爱美的，还有很多人是特别重视健康的。你要知道，肚子大了就代表着里面的脂肪越堆越厚，里面的内脏脂肪多了，对于我们整个健康状态也是不好的。所以很多人就想把这个肚子上面的肉给它甩得干干净净。其中呢，不乏去参加了一些运动参加了跟着直播去练，每天坚持去跑步。这些人很多人他都能发现自己瘦了，瘦的是哪里呢？四肢都瘦了，就唯独这个肚子变化不大。嘴巴有的人也会控制，控制完以后发现这个嘴巴其实虽然控制了，但是肚子上面的赘肉却一点不见减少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你记住找2点这2点原因往往是混合在一起的，是哪2点？一个就是你的带脉堵上了，2个就是你的湿气重了。带脉是什么？自古以来，带脉被称之为美人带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你要想你的腰间想要变得非常的纤细你的带脉就要去通。这个带脉这里我们可以通过一些手的方式把它抓通。2个呢，就是你的水气重、湿气重，湿气重它就会聚多为痰，
痰喜欢滞留在我们的腰腹部，因为这里是我们整个日常当中活动最少的地方，它只要聚在这里，聚久了，慢慢的你的整个局部的代谢能力都会变慢，它就会逐渐的堆积我们身上的脂肪，堆积肉。所以今天我会教你一个非常好的方法，这个方法你去坚持去用上一个30天，你会发现整个状态完全不一样，而且你的不论是身上的湿气啊，还是你的带脉都会打开。好了，咱们话也不多说，直接把干货分享给大家。这一套方法是一动一静相结合，1+1大于2，一定要配合在一起去用。我们先看第一个，首先呢就是第一个动作，开带脉。怎么去开？我们把我们的手成这样的一个形状啊，把我们的4指你看并在一起，这里呢形成一个小平台，看到没有？把这个小平台贴在我们的肚脐两侧往外去拉，就这样慢慢的去拉，多少下？50下啊，就这么去拉，逐渐的把这里给拉松。刚开始有些朋友在拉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他的肚子啊特别的硬啊，就是外面感觉特别的硬，你去做。慢慢的啊，你甚至能感觉到里面有些不平的地方，就是像很多的一些小石子啊硌在这儿。我们把它去拉开，拉着，你会发现有些朋友额头后背就出汗了，为什么？这就是带脉逐渐的通了。把它慢慢的拉开来，哪怕有一些硌着慌的地方，有一些小疙瘩、小筋结，你就不断的这么去拉，把这里给疏通开啊！你记住，带脉这里啊一定要缓慢而轻柔啊，就这样去拉。当你逐渐的感觉这个地方松了啊，比如说里面也能感觉到微微的有些发热了，好了，这个时候外面就已经松了，我们就要换第二个方法啊，它是2个配合在一起的。第二个方法是什么呢？我们假设我的左侧，这是我的左侧，我们把我们的手从我们的肚脐这里，你看压进去，往外这么去推，1、2、3、4，这个手你们注意看啊，你看跟着一起，你看往我的这侧外侧去推，这么去推。推的时候一定要记得，如果说哪里有一些大的这些堵着的点，一些比如说一些小疙瘩，一定要把这里推开来。在这个小疙瘩地方把它慢慢的推啊，围绕这个小疙瘩推，因为这个地方很明显就是堵着的，常年堵着它就会有小疙瘩。我们从内这么去推，逐渐你看往外侧去偏移，把这一侧给推开，推开以后再到这里，你看逐渐的慢慢的往外侧去偏移啊，每个点我们尽量去做上一个5下、10下左右，慢慢的往外。你做熟练了，就是左边去推一推，推上一个1分钟啊，然后右边去推一推，推上一个1分钟。当你推开以后，你再摸一摸，你会发现上面热了，而且松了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再把第一个方法再做一遍，手拉住，看，再这么去拉，把这里再匀一匀。为什么？你要先把它拉开来，让它表层变松，再把深层的一些我们讲堵着的点给解开。最后再把它拉一拉，让里面变得更顺畅，这就是把我们带脉的一个强行的打开的方式。做完以后，你会感觉有的朋友会打嗝，有的朋友肚子里面咕噜咕噜响，有的朋友啊会感觉这个肚子上面啊热乎乎的，很舒服，这就是推带脉啊，把这里给打开。这个动作我们一般一套流程下来，也就是3分钟左右的时间。做完以后，额头后背出汗了，那就是非常棒了。推带脉这个动作啊，它是一个动法，你可以把它理解为是一种运动，把我们局部的循环代谢的开关给打开。那么在动法之上呢，其实还有一个方法，就是静法，这2者要结合起来。静法是什么？就是把我们藏留在这里的一些水气啊、湿气啊，给它请出去。因为很多人因为带脉长期不通，这里啊就聚留了很多的水湿之气，而这些水湿之气早已聚多成痰，在这里困着扰着。你减肥瘦身成功不了，很多地方受不了，就是因为它的水湿之气在这里困着。那么这个时候咱们就要用到这个静法。静法是什么啊？你记住，人人家里面都有，人人都可以用，是一个非常厉害的一个小丸子啊。我给大家分享一下，咱们家里面准备3样物品啊：艾绒1小撮，花椒6到7粒，再加上桂圆肉1颗。把这3样啊搓成一个小丸子，怎么去搓呢？放在研磨罐里面捣碎，捣碎了以后加入蜂蜜，蜂蜜啊要适量，你不能加多，加多的话它就稀了。加少的话，它就凝成块，成不了丸。我们把它加到适量啊，一边加一边和，
搓成小丸子以后，这颗小丸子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就贴在我们的肚脐当中，同时呢，在双脚脚底的涌泉也要各贴一颗。就这3个点把它贴上，你身体当中的水湿之气啊，它就存留不了。马上啊，正好进入3伏天，你在这个时候去做，你会发现事半功倍。这个小丸子为什么好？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，水湿之气，你要想把它请走是非常困难的。但是如果说你能把你的局部的太阳给它升起来，它和水湿之气是对头，太阳只要一起来，这些水湿之气是一刻都不敢留，慢慢的就没有了。所以你看，无论是艾绒、至阳之草也好，还是花椒，或者是桂圆肉，这些都是温阳的。我们把它放在肚脐当中，放在脚底的涌泉，这些都是容易藏着湿气的地方。放在这，你每天晚上去贴，白天睡醒了就撕掉，慢慢的水湿之气就没有了。一般来说，也就是7、7、49天，正负10天就够了。这个方法其实我分享给很多人，也帮助了很多人。但是有些朋友啊，他自己是没有时间去准备的，怎么办呢？你可以和我一样，用别人已经做好的成品，我拿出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大家看，就是我手上拿着的这盒肚脐贴，已经帮助了很多人摆脱了顽固的小脂质。为什么说这盒肚脐贴好？首先，咱们要说它选材用料上面，你看。打开以后，轻轻一闻，你会闻到味道非常的浓郁，味道越浓郁，说明里面的选材用料啊就越真。同时呢，这个小丸子啊，它给的料很足，有哪些料呢？你看都在上面写着啊，给大家读一下啊。你看，艾草、桂圆、花椒、陈皮、白芷、生姜。这些扶阳6君子啊，我们把它组成的这个小丸子，每天晚上睡觉之前就贴在肚脐当中，用它送的这颗封贴纸，把它放好。就这么贴在肚脐当中，双脚的涌泉也要把它贴住。这3个地方只要贴住了，而且你记住是在夏天的时候贴住了，就是事半功倍。你去贴上一个30天左右，你会发现整个状态就不一样了。首先，第一个是你肚脐这一圈，你会发现像一个小太阳照着一样发热。有的朋友贴完以后啊，肚脐这里啊热乎乎的，感觉非常的棒。然后额头、后背，包括有的朋友啊，他会往厕所里面跑，这都是正常的。前面2到3天或者3到4天都会有一些排他的一些反应。当这个排他反应过了以后，你会发现逐渐的这个肚子啊，一天比一天就瘦了。你去坚持一段时间以后，整个人就能感受到了这个答案。而且这个肚脐贴我分享给很多的粉丝朋友们，有些粉丝朋友们啊做完了以后，把他们的照片对比也发给我看，我看完以后真的是替他们开心。为什么呢？有些人啊真的是为了减少肚子上面的肉啊，嘴巴也跟着去受苦了，脚啊也是跟着受苦了，运动也做了，饮食也做了，结果呢却没有踏到一个正确的点。为什么？就是你的带脉没通，你的水气大，导致了肚子上面啊胀胀的啊，这个地方总是坠的啊，消不掉。你用了咱们今天分享的方法，先通，把局部的这个代谢开关先打开，再用这个肚脐贴贴在里面，从深层给它把这些寒的、湿的、不好的东西给它请出体外，逐渐的它就小了。这是今天给大家分享的一个非常好的方法，